京东一年一度喜剧大赛以重逢为主题的下一个作品是两兄弟牛排店。发展了，这要是被熟人看见肯定会笑话我的，不过我都瘦了100多斤了，他们肯定认不出来我了。哎，两兄弟牛排店这么早就关门了，果然呢还是小镇的生活节奏比较慢呢。开工了，这才开门啊，这节奏也太慢了吧。喂，今天呢我们两兄弟牛排店一定能打赢你呀。那应该是竞争对手吧，对面的麦当劳打不赢的呀，还有他隔壁的肯达基呀，他们都是全球连锁呀。哎，这不是我高中的好兄弟阿鹏吗？好久没见他了，也不知道他现在变成什么样子了。这变成潮汕牛肉了呀，这真的好尴尬呀，我都不好意思上去打招呼了。那今天呢我一定要卖出去200份牛肉啊。压力这么大吗？时间真的很紧的，那你就早点开门呐。哎，这是要歌唱了吗？莫名有些期待呢。这为什么要学牛叫呀？啊，瞧一瞧看一看呢，我呢是来自科尔沁大草原的牛啊，肉质真的很鲜美的。这是在招揽顾客呀。也不知道他能不能认出我来。他看起来很享受的样子呀。我为什么要穿成这样啊？崩溃了呀，我还是不要过去比较好。我现在这个样子根本就是浪费时间呢，我太失败了。身为他的好朋友，我必须得去安慰他。应该穿这个牛排嘛。这个更羞耻啊，是在纠结穿什么吗？喂，是你啊。原来他能听见我说话呀。你还知道回来了？被发现了。这么多年你去哪儿了？我去了大城市啊。知不知道我很想你啊？我也很想你啊。那现在变得又高又帅了，有什么秘诀啊？哪有什么秘诀啊，虽然我以前是个大胖子。因为我吃了两兄弟牛排店的牛肉，你吃你也帅。两兄弟牛排店。这是练习广告啊，原来他听不见我说话呀。这么高级的广告麦当劳一定想不出来呀，那是因为人家要脸呢。喂，这是认出我来了，快过来呀。这果然是我的好兄弟。请问需要点什么？什么都不需要，谢谢你。这真的太尴尬了，这就是没认出我来吗？喂，老同学。原来是在跟我开玩笑呀。喂。好久不见呐，阿鹏。好久不见呐，阿登。离这么近就没必要喊了吧。喂，真的太久没见你了，老同学。我也没想到会在这个地方遇见你啊。这不是我高中的另一个好兄弟阿登吗？他也来了。喂，还没吃饭吧？请你吃一块我们店里最好吃的牛排呀。这不就是那个科尔沁大草原的牛排呀。这怎么听出来的呀？哎，我请你吃吧。不了，这么好的牛排我必须要自己买了。哎呀，我请你就好了嘛。我早就是了。我请你。阿鹏还是对老同学很好呀。第一，你这最好的兄弟是最好的牛排。啊，两兄弟牛排店还是广告啊。喂，赶紧去做事了。知道了。哦，原来阿登也在这工作呀。喂，我们做了这么多的广告还是没能提升我们的营业额呀。原来是进入瓶颈了，这说不定我能帮忙呢。其实呢我也考虑过这个问题，如果实在不行的话我们就只能……你们不能放弃啊。两兄弟早餐店。你们起不来的呀。我们起不来的呀。哎，要是阿成在啊那就太好了。原来他们需要我呀。他可以叫我们起床的嘛。我是闹钟嘛。哎呀，你们这牛排店是真不错啊。要不要我给您介绍一下呀？甭介，自己来。哦，喂，以后不要再提阿成了，他去了大城市啊，跟我们不是一路人了。人家呀说普通话的。你们说的也是普通话吧？喂，你就不要再说气话了，
我们店现在遇到了瓶颈，正需要人帮忙呢。他来也没用啊，我们现在呢就好好做广告，把牛排卖出去，才能打赢麦当劳啊。你们把店卖了也打不赢的呀。哎呀，你们店的牛排是真儿不错呀。听你口音不像是本地人呐。哥们儿，北京的。嚯，大城市儿，那一定要尝一尝我们家牛排啊。两兄弟牛排店儿。你们学的真的很准确啊。那我就要这么多吗？你要这么多呀？您真的很喜欢吃牛排啊？算是吧。哎，你好帅呀、啊。我谢谢你，您的牛排打包好了、哦、谢谢，一共3800。第一，欢迎下次光临。我为什么要买这么多牛排呀、啊、他们真的认不出我来了。喂，这是我们今天第一桶金呐、啊、3800。好了好了好了，我去后边继续清点库存了。我在前面招揽顾客呀。那我们就去做事喽。喂，别忘了我们的广告啊。知道了，已经很熟练了嘛。好了好了，嘿，客人来了。不要学牛叫呀，这赶紧的，这不要模仿客人说广告词啊。就那个两兄弟牛排店，为什么是客人在做呀？我在麦登楼一直听到你们的广告词啊，我真的好喜欢呐、啊、是吧，我在他们通风管道里边放了一个音箱，一直在循环播放呢。这也太缺德了，这也太洗脑了吧。我现在满脑子都是那个两兄弟牛排店了。他们这辈子都找不着那个音箱的。他们能找着你的店呢、啊。哎呀，好了，别管那北京人了，赶紧给我来3份西冷牛排吧。没想到真卖出去了，丁儿、哎，欢迎下次光临，加油哦！广告真的有用啊，真的卖出去了。你一句广告也没说出来吧？我不能躲在这后面了，就算阿鹏有些生我气，最起码阿登也在，不会太尴尬。呆，好尴尬，好尴尬呀！喂，哎，你看我找到了什么呀？啊，这是。你不会已经忘了吧？我怎么可能忘呢？当年就是我们三兄弟成立了小镇上唯一的歌舞剧社汉堡人。我是演艺担当酸黄瓜。我是舞蹈担当小牛肉吗？张成是主持啊。我是主唱、啊、面包胚吗？哎，记得当时我们还有一个招牌动作呢，汉堡人歌舞剧社。我就说这个广告怎么这么耳熟呢。哎，现在少了一个人，我们的动作都不完整了。喂，要是阿成在啊，那就太好了。我就知道他们很需要我，我们不需要他。打脸了呀。喂，我知道你是因为阿成当年一声不吭的走了，还在生他的气呢，但是现在我必须要让他出来了。阿登认出我来了。我不想看见他吗？我不管了，我必须要让他出来。我还是主动出去吧。哈喽啊，喂，阿成啊，别不好意思，出来呀、啊哎！不是，你这也……喂，哎，你又来买牛排了呀？你真的很喜欢吃牛排啊？算事儿吧，我再随便看一看。啊、哦！你把它拿出来干嘛呀？哎呀，我想它嘛。喂，你明明也很想它吧？当年你开这家牛排店，不就是因为阿成最喜欢吃牛排吗？你不要乱说话呀！当年。我们主打歌还没写出来，他一声不吭就走了。现在啊，没准不想跟我们当朋友了，我自卑呀、啊。不是这样的，我很想再加入你们呢，不能让他们再这么自卑下去了。啊，上个月工资转给你了，收到了，48000。这该自卑的是我吧？怎么这么少啊？对不起你嘛，遇到瓶颈了，坚持一下。你们的瓶颈也太粗了吧？喂，给我拿下。喂。哦，喂，阿成，喂，是阿成啊？是哪个阿成啊？阿成啊，哦，我们过得都挺好的。这是在跟谁打电话呀？要钱呢、啊？哦，没问题，我立马就转给你啊。这就是个诈骗电话吧？喂，阿成在外面混得不好啊。阿鹏，跟阿成说两句啊。很久没联系了，说两句嘛。
你就忘了我们这些朋友啊？喂，你就在你的上海好好打拼，别再回来了。我在北京啊。喂，阿成啊，你放心，我现在立刻就给你转钱。还这等我，这不能转呐、啊。喂，我一早就发觉你很奇怪了，你一直在我们旁边嘀嘀咕咕的，说。你是不是对面肯打鸡派来的间谍啊？我怎么可能是肯打鸡派来的间谍？你在我们这儿疯狂的买牛排，我怀疑你就是偷偷拿到肯打鸡去做翘脚牛肉了吧？你可真是说了句人话呀！你我就是个人呐，我。喂，你还没看出来吗？他就是阿成啊！是，我看你是昏了头了吧？这个才是阿成啊、哎、你醒一醒啊。喂，你真是阿成啊？我真的回来了，阿登。哇，他化成灰我都认得他呀。再说了，北京话不是这么说的。那你怎么不早说嘛？我一直在给他机会，他自己不说的吗？那你是怎么发现他的吗？好兄弟当然能第一眼就认出来了。我没有。哎呀，阿成啊、哎、你回来了。真的回来了。喂，我好想你啊。我也好想你们呀。现在变得这么瘦了。喂，说说在外面混得到底好不好啊？其实我混得不太好啊。那就好啊。你不知道我们两个自从开了这家两兄弟牛排店真的很辛苦的。可是你们一个月挣48000呀。哎呀，不说这些了，不说了不说了。总之阿成啊，你现在回来了。对，我们啊有一肚子的话要对你说呢。我有很多话想跟你说。是吗？真的憋了一肚子了。嗯。你来呀、啊、嗯，我先说吧。阿鹏啊，之前我没打招呼就走了，对不起啊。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啊？我明白，那我先不打扰你们做事了，我先回去了。喂，在北京是不是没钱吃饭啊？饿这么瘦？当然了，我在北京又吃不上两兄弟牛排店的牛排。喂，他可以加入我们的吗？他也没走过吗？阿鹏，我以为你真是我信了，你吓死我了！阿成啊，还给你，这个你还留着呢？当然了，好了。Yeah! 哎呀，不要闹啊！那我们现在就做事喽。那自从我们决定留在这个小镇，我们汉堡人组合就只剩下我跟阿鹏两个人了。虽然我们的广告很新颖，但还是没能突破营业额的瓶颈啊。可今天阿成回到了家乡，卸下行囊，换上了面包服装，尽个力再转一个方向，我们就是兄弟牛排店。虽然在外面混得不好，但是他们还是像以前一样信任我。谁说只能在大城市寻找自己的梦想啊？我一定要帮他们打败麦当劳。麦当劳输了，他真的输了。肯达基也输了，他赢不了的。我们已经杀疯了，真的疯了。我们就是兄弟牛排店。快看快看呢，这不是去大城市的阿成吗？现在怎么回来卖牛肉了？嗯，嘿，最好的朋友回到了家乡，不必在意别人的目光，黄瓜和牛排找到了方向，现在我们是三兄弟牛排店。我说真的，这个舞蹈还需要再改一改啊，动作可以换一下。我觉得他的这个动作怎么样？你这个要跳起来，北京人都这么跳的。朋友，你等你举手。
那些日子不再有。来给这个作品投票，三、二、一。来，有请演员。大家好，我叫罗胜登。我叫张成。大家好，我叫苗若鹏。我们是九口人。介绍一下这作品好不好？其实是因为，其实我们三个如果在这个戏里面的话，其实都是张成的那个角色，因为我们就是到北京来学习啊，或者说工作啊也好，然后就是当我们回去以后，突然发现啊，好像跟家里面的那些以前玩得特别特别好的朋友，就好像少了一些交流，不知道怎么去跟他们，就是能像以前那样那么开心的去玩。然后之后就说想排一个像这样的作品，然后出来去表达一些我们内心的一些感慨吧。我不得不就提问一下，就关于北京话这个梗，这是谁想出来的烂梗？觉得你们说的那个北京是属于就是那种就是外地人听不懂北京人听不明白的那种，你知道就是北京人要是听别人把儿化音放错位置，哎呀，你就想打他。好，来这个让舒淇小姐说一下儿化音，这个对我看你过会儿怎么表现啊？对，就是香边儿，香边儿是没问题的。他说的香槟，香槟儿。哇！来，你说那个，你说那个手机镶了个边儿，这个我是没问题。说的是香槟的。好，我跟你讲。刚才怎么说的？也就是你，你再说一个，干杯儿，干杯儿，卖，没关系，舒淇还是创造性的发展了北京话的可能性，我听起来还是蛮顺耳的，这是舒淇儿，黄本儿，于和文儿，过小马，牛马，北京话不是那么说的。我们把非舍不可请上来吧。OK， 来。哎呀，来吧，到了组委会投票时间。天呀，你觉得呢？这还不好说呀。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分数吧。重逢主题一v一，组委会分数。激动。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分数吧。重逢主题一 v 一，非扯不可对九口人，组委会分数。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很焦灼呀。非扯不可对九口人，组委会得分。300-200，看一下观众票数。非扯不可，啊，好紧张啊！7300分总票，7600分，九口人，观众得分是。8700分，总分8900分，九口人晋级。
谢飞扯。说实话，飞扯的这个表演形式在这个舞台上会多少吃点亏哈，但是也特别感谢你们，因为如果不是你们坚持，我们看不到这个表演形式原来有它就是自己的空间，你甚至能看到你们那个创作的轨迹，就所有人在一起脑爆的时候的那种感受。谢谢飞扯，谢谢你们来到一年一度喜剧大赛，谢谢带给我们的表演，也祝贺周口仁，拜拜，谢谢。